我们今天在抖音上搜了一家饭店，过来吃一下效果。3点蟹，哇，清蟹，这个螃蟹马上就要爬出来了，上色好快。这冬瓜汤，海鲜的海鲜也就是放了几个，这个海胆饭，这是海胆饭。小梅，你坐哪儿啊？我说那，你坐哪儿？里面吧，搁这里。啊，坐这。还有这个蒜蓉粉丝啊，还有螃蟹，6道菜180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还剩最后一道菜。好，我们现在吃饭吧，先喝一碗冬瓜汤，好清淡呀。现在人开始多起来了，给我弄点海鲜炒饭。哇，这么大的海胆，松松软软，这个海胆炒饭好吃。这是3点蟹。海鲜的味道各家都差不多，主要是看谁家实惠，然后谁家新鲜。哇，重磅18英鱼。哎，这是鱿鱼，这是鱿鱼，我还以为是石斑鱼，结果是叫鱿鱼，晃了我一下。第2碗海鲜炒饭，海胆炒饭里面的海胆真的好多呀。鱿鱼我不确定它是不是新鲜的，但是韧劲比较大，小朋友是咬不动的。所以带小朋友来点餐的时候，记得鱿鱼这道菜的话要考虑一下，或者是你要让厨师给你切小份一点，因为它的默认尺寸是比较大的。游客吃饭最好还是来海鲜附近吃饭，价格呢也都差不多这个价位，因为这里有很多本地人在这里吃，所以它的消费价格不会太高。但是如果你在小区下面去吃的话，那价格就会很贵，因为小区下面面对的都是游客。我们等一下要不要问问他那个鱿鱼是不是新鲜的？养不活，马上来就一定要放冰的。那个煮的有点，小朋友说咬不动。正常的话，鱿鱼是养不活的，没办法养。像这些都是新鲜捞的。下次还是鱿鱼要煮熟一点，那个熟吗？熟吧。小朋友咬不动的程度，只有大人能咬得动。下次不吃鱿鱼不行吗？好，下次不吃鱿鱼。这一桌菜的味道都不错，但是唯一的败笔就是那一盘鱿鱼了，因为鱿鱼是没有鲜味的。海边人他拿手好菜是做一些新鲜的食材，但是一些没有鲜味的东西，他其实做不太明白的。